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再来写一个程式吧。比如说我今天希望哦，做一个结构控制。这个结构控制就是判断，那个，比如我们需求是这样，输入的话是输入年龄，好、哦，年龄的话一定是个整数嘛。OK 好、哦，应该没有什么你几岁哦，我 20.5 岁，应该没有这种叙述了哈、哦，所以一定是整数啊、哦，你几岁？然后呢，输出的结果就 print 的话呢，那就是成年跟未成年两种状况。所以输入输出知道，中间的话我们需要做一个什么？做一个逻辑判断。那当然，如果你实在不会写的话啊，其实有个方法，像我这边是有问 ChatGPT 有没有，请你帮我写一个这个程序，然后我输入跟他讲一下啊。当然你要使用 ChatGPT 的话很简单嘛，我是习惯是先打一个关键字 GPT 就可以了。那第一个应该就是 ChatGPT 了哈、哦、，OK。然后呢，我习惯 login 的时候，我是登录 Google 账号，因为它 Google 账号也可以啦，所以底下的话，我使用 Google 账号登录，好、哦，然后它就可以直接进到，那个 ChatGPT 里面的那个这个 message 了哈、哦、，prompt 这个地方，那我就直接，它当然中文也 OK 啦，所以你啊刚开始你不用把它转角尖了，反正你就自己打出一个，把它当一个人啊，你希望或者把它当个工程师，你希望他帮你写什么程式。那你就跟他讲一下，那我这边是有写了一段哦，我再简单写一下哦，请帮我写一个判断程式哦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内容为输入什么，然后判断是否满18岁、成年或未成年，那这个叙述哦，然后把它输入上去，当然你也可以自己打了哈、哦，把刚刚那个这个意思哦给他，然后按一个，来特别注意哦。不过这个 Python 3是不是3？其实有没有加3其实倒无所谓，因为现在主要还是以3、哦、的版本为主，啊，那把它执行一下，啊、哦、，Enter， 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他就看懂你的意思了。那你会发现呢，他就开始写了 ，OK， 哦，有没有写完了？好，然后有没有他这边就已经帮你 OK 了，然后，不过我发现他写的好像超过我们需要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，提示有没有？他要输入生日哎、欸，好、哦，那所以啊，他意思应该是他误会我的意思，输内容为输入啊，那应该我的叙述应该有问题，应该是输入年龄才对，我是打错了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你也可以再跟他讲说哈，输入有没有？也对耶，他这个很快就帮你把它修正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当然哦，你可以把它 copy 一下，啊，把它贴过去，其实 run 应该就 OK 了。所以其实哦，这个 ChatGPT 真的是可以帮我们写出一些程式来。不过，所以我这边的话，应该是这个应该是一输入什么？输入哦，啊，输入年龄呐、啊，哈、哦。那当然，我这边应该是输入年龄，这两个字把它改一下，应该输入年龄之后判断是否。满18岁成年或未成年，他也可以帮我们写出来。那写出来之后的话呢，当然哦，目前看起来这个程式是可以执行，不过呢，他写出来的程式架构哦，反而有点太啰嗦了哦。其实主要中间这一段其实就可以了，哪一段？中间这一段就可以了，但是他外面又包了一个函数，写了一个 function， 我觉得是太啰嗦了哦。如果我们自己写的话了哈，假设了哈，你们可以试试看哦。啊，当然你可以怎么把它 copy。那你说老师把它 run 怎么 run 哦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可以把它 run 的时候呢，就直接呢开一个新的 module， 有没有？这边不是新的 module 哈，新的文件。然后这上面的注解哈，你可以其实把它删掉。我的习惯先把它 delete 掉，然后把刚刚的程式贴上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它 Ctrl 加。哦，不过你会发现哦。它好像有几个问题，第一个问题是它里面好像是简体字，变成我们可能要自己再修改一下，好、哦，但不改无所谓了，反正可以 run， 我们来试试看好了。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可以把它 run 一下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呢，有没有看到？请输入年龄，我输入15岁，得到结果应该是未成年吧？有没有？不过它有点啰嗦，您还未成年。年龄为15岁，啊，我已经输入15岁，你再告诉一下15岁是，哦，
有点太啰嗦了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我想要改成不要让它叙述，再叙述一次怎么办？有没有发现哦？其实这一段程式呢，在哪里呢？哎，在这里有没有看到这个东西啊？所以其实如果你假设你不想出现的话，有没有？你就把它删掉不就好了 ？OK， 好、哦，啊，我们再试一下哦。OK， 我先不删好了，我用原来的。20岁，您已经成年，好、哦，年龄为20岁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理论上啊，哈、哦，他给的程式确定是可以 run， 毋庸置疑。但是剩下来你可能要知道怎么改，改成你要的样子。比如说啊，第一个啊，哈、哦。简体字有没有看起来就觉得怪怪的？那你说为什么老师 ChatGPT 为什么他是写简体字？哦，那其实哦，道理可以很好理解，因为他拿的是那个人家不知道哪里啦，不过我猜应该是有一个叫 GitHub 的一个啊、哦、一个专门放程式工程师放程式的地方，他把它抓来用的。哦，但是他怎么筛选？可能筛来筛去，也许筛繁，他筛没有繁体的，只好筛简体的。哦 ，OK， 好、哦。所以啦，你们回去的话，哦，不妨也可以试试看，就是呢，利用那个 ChatGPT 哦，哎，去产生一下程式。那我刚刚呢，本来输入的有没有？其实你可以平铺直叙先输。那我之后会教大家有一些地方哈、哦，其实是可以再让它，更符合你要的啊、哦。比如说我刚。输入的话是输入生日，哎，可是我觉得我不要输入生日太复杂了，我需要输入年龄，所以呢，我可以再跟他讲一次。也就是说呢，你如果起一个头的话，你底下是可以不断修正、再修正、再修正，啊，甚至的话呢，你将来写一个程式哦，你可以请他写第一段，再写第二段，再写第三段，再写第四段，然后你可以跟他讲说，请你把这四段全部串在一起。他会帮你全部串在一起，也就是说呢，太复杂的事情哦，你可以不用一次完成，你可以分阶段完成。OK， 哦，好了，所以哦，你们可以试试看哦 ，ChatGPT 部分。然后我刚刚，主要是我比较习惯是在这边 Google 打一个 GPT 就可以了，哦 ，GPT， 有没有？然后呢，这边第一个，那我登录的话呢，是用那个登录 Google 的账号，直接就进来了哈。哦，那当然了，我还蛮推荐各位另外一个叫 Gemini， 这个 Gemini 是那个、Google 新的、哦、它主要的对手、哦、其实就是 ChatGPT、哦、然后呢，两个其实我觉得各有所长，也没有说哪一个一定是好，哪一个一定是不好。然后呢 Gemini、哦，打开有没有？它是也是聊天机器人，有没有看到？打开啊，因为它本身就 Google 了，所以我现在已经有登录 Google 账号，所以直接就进到里面了。那它的界面其实长得哈、哦，跟那个什么，跟那个 ChatGPT 非常类似，只是感觉它的界面好像比较中文了，有没有？刚刚好像 OpenAI 那个 ChatGPT 里面很多讯息看起来还是英文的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就比较中文，所以我可以把刚刚的这个问题有没有？甚至你可以把刚刚这个问题哦，直接就复制贴到那个 Gemini 上面呢，请他帮我再做一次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把它贴上。那我刚刚是有改了，所以我直接把年龄改成，把生日改成年龄。OK， 试试看好了 ，Enter。有没有发现？他们很类似哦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两个比较看看，我试过好多哦，发现哦，最近使用的心得哦，感觉 Gemini 真的比较厉害一点，我最近在用的心得啦 ，OK， 因为我的习惯是两边都给它踹一下，发现哎，为什么？你们比一下就知道了，这个是它的程式对不对哈？这个复制哦，然后我把它复制到这个地方，这个是刚刚。那个 ChatGPT 产生的大概行数是到14行，对不对？我再新增一个，把这个删掉之后贴上，然后把它 Ctrl 加。哎，有没有发现它其实很短呢？刚刚写这么啰嗦，为什么它突然间变简单的呢 ？OK， 啊 ，run 一下哦，而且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它的叙述也没有像刚刚发生的问题，比如说第一个简体字的问题。
第二个的话呢，它的那个什么叙述也没有那么琐碎，也没有写一堆根本不需要的东西嘛哈。所以目前心得感觉 Gemini 真的值得一用啊。OK 哈，不过啦，这个等于是目前看起来的状况，那我们把它执行一下。哎，请输入你的年龄，好、哦，那年龄多少？十五岁好了。哎，未成年，好、哦，那么您未成年，哎 ，OK 好了，二十岁，您已成年，哎，这样子也没有问题啊。可是为什么程式多这么多呢？好、哦，这个时候的话哦，就是需要你们去判断的。但目前因为我还没有把这个程式哈、哦、做一个说明啊，所以其实我主要是让大家知道一下，将来有些程式。如果你实在不会写，真的 AI 真的可以帮上忙。那、啊、目前看起来、啊、如果我写的话啦，其实我会写的跟这个Gemini 蛮像的、哦啊、比如说我会写啦、啊、你会说老师为什么它上面会多一个井字号，然后后面多一个输入年龄、哦、跟各位讲、哦、如果将来呢你看到、哦、井字号开头的后面的资料都是注解，所以以后呢只要井字号开头的一律就是注解的开，就是后面就是注解的，所以他意思说这个程式做什么用途，这个程式做什么用途、哦、所以呢你会发现它底下、哦欸、这个是输入、哦、把它 delete 掉这个空白、哦、也就是说呢它会先产生一个什么一个 edge 的变数，然后呢里面的话呢就用一个函数叫 input， 这个 input 的函数呢主要就是从外部取得资料有没有，然后呢这边会显示出哦请输入，这边有没有？请输入您的年龄。哎，后面加一个冒号，那我就把我的这个资料输入之后按 Enter， 有没有？这个20的话呢，它就会输入到哪里？输入到 Edge 里面。不过各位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哦？就是这个前面它会多一个函数叫 INT， 为什么呢？跟各位讲一下哈、哦，这个 input 函数哈、哦。它输入之后的资料哦，它一定是文字，所以记得哦，这个 input 函数哈、哦，它输入之后哦，虽然你输入是20对，它接到的之后呢，它自动帮你转文字就对了。哎，所以如果是文字，那将来呢，如果你要做逻辑判断的时候，那一定会发生问题。所以哈、哦，如果假如你要把它转换成数字的话，那记得一定要 INT 啦。不过我刚刚讲过哦。可是老师，你不是说还有一个函数哈、哦，可以不管是整数或者是小数点，那你这个当然你可以改成 evil 啦、哦、不过不改没关系啦，因为理论上年龄大部分都会用整数的比较多哈、哦。那底下的话呢，如果你要做一个逻辑判断的话，判断是否成年，底下就是重点了。也就是说，将来你要一个 true 一个 false， 对不对哈、哦？那写的方法特别注意哦。这个底下我重写一下了，其实大概结构这样、哦、所以呢你开头就是有点像，如果你们用过 Excel 的话应该差不多意思、哦、如果空一格、哦、那 Edge 这个假如大于等于多少、哎、大于等于18的话，那冒号就结束 Enter， 下面要做什么事、哦、你要 printer 的话，那我就 printer 不要 printer 那么多了，就成年就好了。所以刚才这边把那个，哎，成年这两个字哈、哦，把它输出，那顶多加个惊叹号算了，这样就 OK 了哈、哦。所以这个是叙述，如果这个条件为 true 的时候，那就帮我 print 成年 ，enter， 然后记得哦，在一个 backspace 跳到前面去，反之的话就 else。所以这边要可能要记一个叫 else。冒号，反之的话呢，就是帮我 enter 哈、哦、print 什么呢？未成年、哦、反之就未成年嘛。其实跟那个在 Excel 其实蛮像的啦，只是说你要写成很多行。哦、OK 好、哦，那这边改一个未成年。好，基本上结构大概就长这样、哦、所以这个最好是自己打一下哈、哦。那还有一点可能要注意哦，这边前面它会自动缩排哈、哦，这个缩排是不能够取消的哦。啊、你不能说哦，老师，我这个地方不加可不可以？如果不加的话，哈、哦，它会出现错误。也就是说呢，缩排是 Python 程式的一部分，要缩排的地方一定要缩排，你不能把缩排拿掉，不行哦。OK， 一定要缩排、哦、所以这边一定是 if
条件，好，这个是条件，为 true 执行这个，为 false 执行这个，所以执行，哦 ，OK， 这边的话呢，假设20岁，那因为它大于18岁嘛，哈，所以 enter 的话呢，应该会 print 成年，有没有？那反之的话，15岁，它会应该就是，哎，有没有大于等于？没有嘛，没有就走这边，所以 print 什么呢？未成年。OK， 应该可以懂这逻辑吧？啊，不过 Google Gemini 好像写的跟我差不多，所以我就用 Gemini 来当这个练习。OK， 好，所以请各位哈试试看哦。刚刚的重点哦，就是 ChatGPT 跟 Gemini， 哦，这两个都 AI 了啊。其实还有第三个，我都不是那个什么，在那个 Microsoft 它有一个什么叫什么 Copilot 啦，那个其实我觉得跟那个。ChatGPT 蛮像的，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，也可以问问看它。哦，我是觉得 Google 跟 ChatGPT 比较，我就觉得比较可以比较出差异啦，因为两者是不同公司。哦，那 OpenAI 跟微软其实还蛮近的，感觉 OpenAI 快变成是微软的子公司了。哦 ，OK， 所以等于这两者之间，当然你们可以再了解一下哈。好，那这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哦试试看哦，把刚刚的这两个部分。然后询问他的问题，我刚刚这一段你们自己打一下也 OK， 或者在云端白板上面，这边是有一段文字的，你可以把它直接把它贴上一个第七页这边也有哦，或者自己打一下哦。